我在这座森林里是一只老虎，想要成为万兽之王的那种渴望，证明我是有实力的。这是双虎。评审老师好，大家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我是苏门答腊虎。我两只老虎哎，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。为什么会去选这个虎啊？因为这个虎是在老虎品种类最小只的，代表我的老舍又小又巧又屌又帅。谢谢。哎、欸，那两只老虎在这种有一点火药味的感觉之下，有没有什么想要对对方说的？好凶啊，两只老虎，感觉好凶、啊。没有，我没什么想说，我想用作品说话。OK，Let's、okay. do it，Let's do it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对。